哪几个问题啊？就是刹车响，肯定试出来。对，有顿挫感。一刹车响，第二顿挫。然后车子正常保养一下。正常保养一下子，正好试一下子，应该是发动机的机脚坏了。还有个，就这个刹车异响，对吧？啊，他妈的个，一找人试就没得。是什么样的声音啊？找个红绿灯，然后慢慢松刹车的时候，它就响。我的，你这抖好狠啊！你看，我跟你说有没有给我倒倒？你看，整个车都抖。21年了，跑了13万多公里，也要做大保养了。这次你开去之后，对吧？嗯，你给我清色，全部重新抖一遍。好，这响声也没有响声呀？啥没响声？刹车啊？哦，这不有响声啊？这哪声音啊？是不是他给我换的片子不是原厂的？你看看，大保养是保养哪些东西吗？就圈子有水换一下子。你看，现在我挂档了是吧？嗯。你看现在，你看，是不是真的都抖？你到现在应该是没做过什么大保养。没有。嗯，变相油、齿轮油都没换过了，现在。第二试试。你看大方向的嗡嗡嗡嗡的。对，就这也是一个问题。这是那个油的问题，齿轮油的问题。一打完嗡嗡嗡嗡。对，方向要打死了，他妈响声更大。如果齿轮磨损的不严重，换油能解决；如果换完油还不行，你的齿轮磨损了。所以我想找人家一试呢，他妈就没有。我多试试不行了吗？肯定是片子磨刹车片的声音，要么就是他给我刹车片换的不是原厂的。你多少钱换的你知道吗？啊？多少钱换的？好像是700，连300块钱吧。你个原厂的多少钱？原厂好钱。原厂1000多块钱，你200-300块钱换的刹车片，那能行吗？一个敢卖，一个敢用。你看，就这种盾是吧？嗯。我的，你看我们一起步一顿一下子。这个盾的我相机都没拿稳，差点把吃饭的家伙整掉了。然后我给你看一下子外观，瞅一瞅会有什么？你要抖看这也不抖啊。这机脚抖，它是什么抖？你看你手摸发动机是不是震动？它是把发动机的共振传到车里边去了。发动机两边是有个软支撑支撑着它的，它软的它就已经塌下去了，所以它就是硬连在这车上面了。气囊没啥了，那我开走了啊。我的妈，这个车的噪音好大！走到隔离带的时候，明显能感觉就这边嗡嗡嗡的，你都这脑子。不听音乐的话，你开这个车，你100%是不会犯困的。Later， 能让我上门取车的，他肯定这台车是非常的重要啊。为什么上门取车？就是他花钱了修没有解决问题，我就喜欢这种，就在别人那钱花了没有解决问题，那到我这，我想要收他多少钱，他就要给我多少钱。你有病！第一个问题，噪音大。这个车新换的轮毂和轮胎，不讲这个胎纹，你就看这个内侧，专业的人士应该都能看出来坑胎吧，属于摸上去一高一低，所以这跑起来，尤其是在走中间有隔离带的，会有嗡嗡嗡嗡嗡的。第二个就是刹车异响，我取车的时候，客户怎么说？200多块钱换的刹车片。你看把这刹车盘磨成什么样了？你看烧成了2个颜色。这种刹车片，你想在国产面包车上面用可以，你想在这种车上面去用这种刹车片，你200块钱换奥迪 A6 的刹车片能用吗？然后就是漏油，这个变箱的插头漏油漏得非常严重，从这油漏到下面来。但这个密封圈呢，它可能就100多块钱，但是拆这个要把变箱里面阀体什么全拿掉，你说我收他多少钱合适？我也请同行和车主们来，我们一起聊一下这个。然后第三个就是发动机的油底壳。也是漏油，塑料的啊，这两都是塑料的。这个变速箱拿下来过以后，你像里边的这些密封圈都要换掉。我要修一个变速箱漏油，我最起码在2000多块钱，钱用在哪里？我给你们巴拉巴拉。为什么别人修一个漏油可能就只要几百块钱、1000把块就行了？我为什么修到2000块钱啊？首先，第一个，这个密封圈厂家只配了一个。我装2个，装完以后基本上就不会漏油了。第二个，像这种易损件必须换掉，包括这个换油螺丝、密封圈这些东西也可以不换，不换带来的后果可能就会出现泄压的这个隐患，有耸车、抖动，甚至离合器烧掉的这种隐患都有，所以我必须要给它换掉。别人呢肯定1000多块钱，这些东西全给你省了，所以我修的和别人修的就是差距在哪里啊？这台奥迪 A6 10几万公里也是非常经典啊！你只要开2.0的 A4、i5、i6 都能遇到的。希望这条视频你们可以点赞收藏啊！第一个，易损件、刹车片。刹车片这些东西尽量就是用原厂的。第二个就是机脚，机脚这个东西直接用换原厂的就行了，1000多块钱，就别再想着去换品牌的了。然后发动机油底壳也给大家讲一下子，市面上有很多用那种做铝合金的，我不建议，我非常不建议做啊。它既然用塑料油底壳，自然有它的道理。这是吸油口，机油加进来以后，它要充分保证油不能产生油墨，然后一旦产生油墨，车必拉缸，就用原厂的，不要去用什么这个改进那个改进的。这个变箱的也是一样，就用原厂的就行了。
这个车还有一个问题，打转向嗡嗡嗡嗡嗡的声音啊，这就是齿轮油。6万公里的时候去更换变速箱油，但是齿轮油的这个问题是很多人容易忽略的啊，换1遍不行，就换2遍。10多万公里的奥迪 A6，你就花1万出点头，准备一下。这台车它基本上再能让你跑10几万公里。奥迪 A6 大准备开始。安装空滤，更换活塞。涂上润滑膏，更换空调滤芯，更换刹车片，部位后刹车片更换模式，加注刹车油，排放冷却，排放变速箱油。现在来拆卸阀体，拔下插头。来，这个阀体拆来了，你看，它原车这个位置就1个密封圈，所以装2个密封圈就不会漏油了。这也是我们搞这么多总结出来的一个经验。然后还有一个呢，就是这上面的密封圈，就很多人可能拆了过后，像这种密封圈，他不会去换。它这是橡胶的，长时间压着，它就没有那种韧性、弹性了，所以你换完以后就必须要给它换掉。跟上密封垫。上油底壳，更换机脚，原厂机脚，机夹也塌了，加注变速箱油，加注齿轮油，加注机油，加注冷却液。检查变速箱液位，安装副车架。